别墅的地下影音是要怎么做，听音效果才会更好？别墅的地下影音是除了要做隔音、吸音，还有扩音。为了达到更好的隔音效果，我们会加上隔音门，以及在墙面加上龙骨并塞上隔音棉。再附上石膏板或者是9厘生态板等等，这样多层隔音并且吸音的方式来做有效的隔音效果。除此之外，吸音也是非常重要的。空间内的墙体对中高频的反射是很强的，因此会贴上美观且特制的 PU 皮或者是吸音板等材料。扩音方面会在天花板或者是两侧墙壁的前端都安装上扩音板。只有隔音、吸音和扩音三者达到一个最佳的比例，我们才能拥有更好的听觉体验。